Hello，各位卡友，欢迎再次回到卡拜。那我们今天来拆第二盒的NBA Hoops。话不多说，我们就直接开始拆吧。因为我们上一个影片都已经稍微跟大家讲这次拆的重点，我们就直接拆，希望能够拆到一些好卡，不管是 Art Signature 或者是斑马的新人卡。好。还是把它整理一下。那我们这次一样就是快速的把它拆完，放旁边。好，普卡，这个最近打得不错，哦 ，Brandon Miller 的那个 presentation， 这张还不错 ，Brandon Miller 也算是顺位前几名的。好，下一包。这是我签名卡吗 ？Hamilton， 真的哎 ，Sheesh， 哇，那怎么每次拆 hoops 好像都没有什么太好的东西？继续，还有很多包。Booker， Olivier Maxson Prosper， Amari Bailey， 999张限量。Oubre Maxi， Calibre 好像今天打得不错。Vince Carter， Dick， 这是 Wembanyama 的 Sheesh， 一般版。新海哥破 JJJ， Whitehead， 这个是Jonathan Hawkins， 好像3分不错吧。BI AR Calibre Now Playing 新人卡。老实说，现在这样拆 hoop， 它的一些简单的普卡，我还真不知道要怎么办。难道都只能拿去丢了吗？就是感觉起来有些有价，但是你说要拿去卖嘛，好像浪费时间跟运费什么的，好像有点麻烦。全部丢去 COMC 嘛，又有点难卖。现在普卡不值钱啊。Murray D，Jalen Williams， 纸版的。
Wash Scott Henderson。A1朗迪，阿格巴吉25张的，这也太没有价值了吧？阿格巴吉也不是新人卡。这一盒真烈呢，应该说我每一盒 hoops 好像都蛮烈的。Friend Arthur Thompson Eamon Thompson Vucevic Curry我们今天速度比较快一点 Bill Kessler A1 Cason Wallace 199张Julian Strawther Julian Strawther 这个跟这个有差在哪里啊？我看一下 Artist Proof 有什么差别？好像就只是多那个标志而已。其他除了它是复古跟不是复古，好像感觉没什么差啊，感觉是一样的啊，199跟25，差在哪？没差吧？有啦，字好像是烫金的，字是烫金的，有点不一样。就是这样子小小的差别而已。Brandon Miller， 这样 ，Oliver Maxson Prosper 就是这个人，刚刚有看到。这个 RC 应该放这，这个25张的怎么办啊？有人会买吗？应该也不会吧。阿格巴居目前打起来好像也不怎么样。Bryson Suburb， 哦，好难念哦，不会。Allen Iverson。Hawkins， 在台湾其实我买不大到最近刚出的One and One， 那其实我 One and One 的铁粉，所以后来在国外标了一盒。其实好像现在跟在国内买也没有差太多啦。如果真的想要玩 One and One 的话，是可以。现在是都会给2张吗？斑马都会给2张吗？好像每次看都是给2张哎。这个是有 foil 吧？2张斑马，所以一盒3张斑马标配。叮叮 ，GG Jackson， 干分仔 ，Durant
受伤了，所以今天太阳打的很挣扎，没有人可以得分，超惨的。Jalen Wilson, Tatum, Jamtastic，这版面其实还蛮好看的，其实这个是蛮好看的。Hoops 其实它印刷好的，其实是蛮有质感的，不难看。LeBron, Tatum。我目前为止自己抽卡，好像还没有抽到什么厉害的东西耶。其实已经抽了不少盒了，但目前为止好像 Scott，好像没什么特别的。KG， 哦，这是什么啊？这不知道是什么系列，还是这只一般的吗？不可能吧？这张蛮有质感的，但不知道是什么系列啊，可能要去查一下才知道。Number 4， 虽然说只是个 Jalen Brunson， 如果是一些 LeBron James 之类的，应该这个会有点价格吧。设计的蛮好看的。Giannis， Giannis 放这了。Hoop， 这是什么 ？LA， 普通版的。最后4包。所以说现在抽卡盒，这个，因为他也没有说，他只有说你一盒里面一张那个嘛，一张签名，什么的保证给你，他也没有说你这一盒里面你的限定是有几张啊，然后你就算中到限定的卡片。你就算中到限定的卡片，感觉起来也高几率不是你想要的人。这个是新人吗？应该是吧。We Got Next 应该是新人。如果中到不对的人，其实那些低限量的版本基本上也没什么价钱。所以说，其实它比那个电玩的那种抽卡那种还要更容易被坑欸。现在想一想。对不对？你抽那些线上的，他搞不好还有写说，你这个几率是多少？但你这个完全没有啊，它就是随机嘛，除非你有人去做大数据去分析你每盒开出来卡包的价值大概多少钱，但应该也没什么人会这样做吧 ？Ja Morant。红贝，最后一包，速速拆完。最近会在 MySlab 上面上一些卡，如果有兴趣的卡友可以自己上去找一下。好可爱，有妹妹头。
Kobe Buffkin。好啦，那就是这一包，基本上一样是3张斑马，然后低限量的版本是阿格巴居吗？对，好像是阿格巴居。有一张比较好的是这一张，然后签名，斑马3张。来把斑马挑出来好了，看一下哦。斑马呢，应该在这附近吧？斑马，这个不知道好不好。还有很前面的续续，这里，斑马的续续呢？那不 OK 啊。不知道跑哪了，没关系。基本上斑马就3张啦。找不到。啊，没关系。这一盒大概就这样子啦。没什么特别的。好，那这一盒就这样，谢谢各位卡友收看。我们如果开1-1，等到寄到台湾了，我再拍影片给卡友稍微看一下一盒里面大概会中什么。这里啊，应该1-1也是赌很大啦。好，就这样，拜拜。